多年骨髓炎、舌肿瘤及冠心病等案例。我今年65岁，女性，18岁就患有骨髓炎。随着年龄增长，脊椎逐渐僵硬，并有骨质疏松及侧弯现象。20岁时罹患舌淋巴管癌，舌根下侧边长了一块粉色的肉瘤，医生让我半年后再去手术。隔年舌头发黑变紫，无法吃任何东西，甚至连喝水都不行。家人又带我去另一间更权威的医院，院长安抚我没什么严重的，说我还年轻，很快就会好，只给我开药吃。医生安慰的话给了我很大的支持，心上的石头放了下来，症状很快就好转，但是肿瘤还在，吃东西时会痛，还经常发炎，一上火就出现症状，很不方便。一年后，医院还是通知我要做手术，我不甘心舌头被切除2/3，宁愿自然死，也不要被手术折磨死。于是背着家人把通知书撕掉，决定不做任何治疗，与肿瘤共处，不把它当病看待。40岁左右又检查出冠心病，医生建议我做心脏手术，再咨询另一位医生却持反对意见，我也就没有再接受新医的治疗。2016年，发现左腿膝盖旁长了一粒鸡蛋黄大的金包，医生建议我切掉，否则变大后会影响走路。2017年，我因为头痛去原始点中心调理，只体验了几次，不但头痛好了，左腿的筋包也明显缩小，一个月后已看不见了。从此全家深信原始点，也鼓励我做志工，深入学习原始点。自从学习原始点开始，我就严格地按照原始点的5大方向去落实，自己用工具按推，每天坚持爬楼梯、慢走万步、甩手等运动，每天补充外内热源、温敷坐足、晒太阳，喝25克红参加干姜熬煮的参姜汤，戒除寒凉食物、水果、冷饮，只喝姜汤，充分休息，晚上9点睡觉，早上5点起床，保持感恩乐观的心态。2017年某日，冠心病突然严重发作，全身无力不能动弹，心脏剧烈跳动，我连忙用2个热水袋各放在心脏和后背温敷，夜里醒来就再温敷即喝姜汤，第二天早上竟然完全好了。2019年某天，舌头又肿了起来，颜色发紫，挤满了口腔，我自己按推撒姜粉温敷，第二天就消肿了。2020年初，新冠疫情爆发时，由于害怕心脏病再次发作，舌头也再次肿大，我天天按推、热敷、运动，并加重干姜和红参量，不敢有丝毫的懈怠，但症状还是没有太多改善，好了又再来，不断反复。在资深志工指导下，把红参量增加到50克，连喝7天，症状改善很多。由于自己按推达不到深层，特别请师姐帮忙，在身体各处寻找痛点，终于在前肋骨乳房下面找到痛点，由于非常痛，只能用手指轻轻按推。经过2周时间的按推调理，我的症状改善了90%多，舌肿瘤明显缩小，
还排出很多小颗粒，心脏状况也很好。这次的处理经验让我明白按推手法的重要性，要精准深层到位才能解症。舌头排出的硬颗粒，4年多调理下来，47年的骨髓炎好了，腰及身体也直了很多，朋友都说我长个子了。45年的舌肿瘤变软变小，基本都快摸不到，舌头颜色恢复正常。25年的心脏病也好了，人变得有力气，感觉良好。我是原始点的受益者，感恩张昭汉医师给我们珍贵、有效、简单易学、医疗保健一体的综合性原始点医学，感恩所有付出的志工们。